你敢相信嗎？這裡漏油，車主說是漏機油，我覺得不像機油。打着火跑快的時候呢，偶爾有飛機聲，但是去搖這個輪子呢，一點間隙都沒有。那我們拆下後輪檢查一下，看看到底什麼問題。但是這個軸承一點事沒有，為什麼這個齒輪油漏得如此嚴重呢？這時候沒辦法了，我們只能把後面的圍牙給拆下來。這塊都锈死了，先用鉸錘敲一下，如果還是拔不出來的話，再用鐵錘敲擊一下啟動桿。還別說，這皮帶挺鬆的，碗工呢燒得去變色了。這個灰塵還挺大的，你不拆的話，這類客戶他是不會叫你拆下來保養的。拆到這裡，我發現更多商機了。這個皮帶跟甩塊都要換了，如果這個裂痕那麼大，車主都不換的話，他心裡是沒底的。萬一斷了的話，是要推車的。我的目的是修漏油的哈，現在接着拆後尾牙。這個灰塵也太大了，用公司砂刷一下，再用吸尘器吸一下。我真的想不明白，這個軸承都沒散架，這個油封為什麼會脫落呢？導致刮得去變形了，發出的異響。這些軸承也磨出鐵粉來了。這個軸也沒有問題啊。車主說，把6個軸承一起換掉吧。你不換的話，萬一裝上去又有飛機聲。軸承價格倒是不貴，貴就貴在人工。以前我們拆這個軸承都是用條軸電焊的，現在有這個滑推拉碼，使用起來真的是挺方便的。这個軸承左右有一點點擺動，敲擊這個軸承的時候，最好用爛布墊一下，防止把那個密封層給敲變形。敲變形的話，你裝上去也是會漏油的。拆都拆了，這個油封也更換掉吧。這個指墊有的話爛了就必須更換，這些小配件就不要去節省了。裡面那麼多髒東西，放些油洗乾淨，不洗乾淨的話，直接這樣裝上去，這樣也會導致那些軸承不耐用的。像這個甩块磨損的挺嚴重的話，也必須更換一個。拆都拆了，這開地盤也順便幫他保養一下。我總感覺這車主買車到現在應該沒保養過，這灰塵大的。
開閉盤裡面的潤滑質都已經黑化了。這時候我們拆下來，把這個布幫它抹乾淨。汽油還是不要去了，因為裡面有油封膠圈，你一洗的話就會膨脹。那個油封跟膠圈我們這裡都沒有得賣。清理乾淨，再添加這種全合成潤滑脂，也是開閉盤專用的。把彈簧底座壓回去，再上下倒腾2到3次，再把這個底座給拉出來，再重新添加潤滑脂。這個動作呢，一般重複3到4次即可。這個骰氦如果磨損的很嚴重的話，一般都會抖動異響。如果是骰氦的小彈簧斷了的話，你一啟動，那個後輪就一衝一衝的。安裝軸承的時候，一定要沿着外圈邊緣，只有這樣敲擊才不會損傷軸承。因為裡面是密封性的，有油的，這個防塵蓋可以撬掉即可。這個油封呢，有彈簧的正面朝內，裝的時候壓到與這個裡蓋平行即可。但是前面那個油封我也搞不明白，它為什麼會脫落？這種問題一般很少見的。敲這個軸的時候，這裡墊着301舊軸承上去，這樣才不會敲損傷那個軸。很多人這樣直接敲，一敲的話那裡變形了，就這樣安裝都安裝不到位了。像這個腳啟動踩不動啊，就是裡面生鏽了。拆都拆了，幫它放點潤滑油。以前的皮带這麼多裂痕了，不換都對不起車主。這個車呢，排氣管挺重的，螺絲也是加大的，這一點值得表揚。很多車呢，就是因為螺絲太小，一斷的話，導致排氣管也跟着斷。這就是無级变速嗎？你們看得懂嗎？如果敲不到位的話，安裝上啟动管，稍微摇一下，
這個蓋就可以敲擊到位了。以前车主說脚啟動不能用，現在就能用了啊！像這些配件都是我提供的，包人工，我都收了车主280元，你們覺得這收費合理不？